大家好，我是小妍。今儿去买了空调，趁着618应该有活动，看应该便宜不便宜。这每次看小黑半夜剪视频，那么辛苦，而且还那么热。咱今天给他配个空调。就我这档次也上去了，是吧？剪视频天天看你热的给上吹台的都是电风扇吹的都是热风，有点心疼心疼你啊。主要那屋啥吧，外边30多度，那屋都40多度，主要有电脑散热不好。走，咱给你去看空调。走。妈妈，该到地方了，咱家的空调都是美的的，还来美的看看。走。你家冷气多少钱？你这价格都给往上调了吗？又是这一排子冷静好像牌子是这开这一次冷静新开，这一次冷静白色的2000多，是这颜色这个2级的，3级的2000多，2级的贵。这个，你家的好像这个。你买不是2级冷气的室内机带有自清洁功能，就是一般上在给家清洗空调的时候，咱进去会清洗这屋里往上的灰尘是吧？但是这正常情况咱清洗不了。但是你买了以后，空调都有自清洁功能，会自己清洗正好清理灰尘，会自己清洗正好清理。另外就是这两款都是多少钱？这俩多少钱啊？一个3490，一个3500。你还想哪一款？你做活动啥活动啊？这不原价这是4299，这回是3490，这收益是3590。是看这一款空调，我会洗澡，就自己会清洗正好清洗。这一款空调还不哈木说，这款空调还会确诊，它是个确诊的变频，所以它是为进行反转支撑功能。我都是这2天老接到能打电话。俺俩就打算买个2000多的，2500左右的电脑。那就是意思是啥吧？那空调跟咱空调功能完全不一样。咱空调咱这空调你买个新空调跟旧空调噪音嘞，只能是效果是一样的。它室内机有自清洁功能，室外机有反转出，是个确诊的。你说那2000多那是100变频空调也有。哎，逛了一下午，累死了。哎，好吧，弟。哎呀，逛了一下午，空调也没有买。你看你一回来都黑到个脸，一路都黑到个脸。爸妈，我已经给你买了呀。啥买了？这一路都是个你干啥买？我给网上订了呀，明儿都回来了。我也知道你剪视频热啊，明儿都不让装嘞。网上订？网上订，我对比一下，还得给网上经济实惠。我买东西都是货比三家，你知道吗？不是一去都订，那坑人搁哪嘛？订了呀，还不高兴嘞？哎呀，看着你吓的。哟，哎，小心眼的人。11。回来一路黑了个脸。好了，现在已经到家了。这一路小黑回来都黑了个脸，他以为我没有给他订的，其实我给网上已经订了。感觉货比三家，还是给网上经济实惠。美的的话一 G 得2800左右，3000，然后小米的1 G 的才2300，然后订了个小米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，再见。看着你弄啊。我这叫会过日子。